盘点剧版将夜中没有阐述出的17个真相。下集。12战天时的柳白大概是一个怎样的战力？柳白战天前，夫子曾在荒原之战使用了一次柳白的人间之剑，后来柳白便将这把剑与自己合二为一，修成了人剑合一的最高境界，战力得到前所未有的巨大提升。原著描述他虽未破五境，但五境之上有门槛，易进斩之，九徒和屠夫联手也未必是当时柳白的对手。战天时，他破了人间昊天的空间法则，触到了天女的额头，跟柯浩然一样被称为疯子，所以能斩六境门槛，还能和人间昊天有一战之力。推测柳白战天的最强一瞬摸到了第七境羽化的门槛。13宁缺的修行资质到底如何？宁缺之所以能修行，是因为遭遇朱雀袭击，重塑了气海雪山，但他也只是通了十窍，站在了刚刚能修炼的门槛上。奇怪的是，此后的宁缺14天便从初十入了不惑，比二先生君莫这个修行天才还快了一天。符道资质还被神符师颜色看中，并成为了其衣钵传人。那么宁缺的修行资质到底时好时坏呢？其实气海雪山通窍数量的多寡并不是判定一个人资质好坏的唯一标准，气海雪山通窍数量只能判定这个人能否修行以及日后的进境速度，而心灵投影范围的天地之息也是判定一个人资质好坏的重要标准。在这一项上，宁缺看到的是汪洋大海，比念力当时最强的柳白看到的滔滔黄河还要博大，所以宁缺的资质并不差，毕竟主角都有开挂权限。14道门和魔宗的矛盾为什么不可调和？魔宗功法的修炼方式是在体内开辟小世界，再引元气入体，是吸纳天地元气强大自身，而在昊天看来，整个世间的天地元气都是他的，你吸纳到自己体内，他就会损失一部分，这自然是昊天所不允许的，所以道门才会将魔宗视为一己，昊天才会命西陵消灭他们。15永夜的真相。江夜世界中一直流传着永夜的恐怖传说，在人们意识里，永夜就是永远的黑夜、寒冷、残酷和死亡，但其实永夜只是昊天保护生态平衡的一种方式。昊天世界的整体能量是有限的，而那些大修行者们吸纳了太多的天地元气，有些超级强者还会对昊天的地位构成威胁，所以昊天大约每隔千年就会发动一次永夜，重置这个世界，让一切再次进入轮回，只是手段残忍了点。对于昊天来说，普天之下都是他的子民，繁衍生息千年也不容易，所以他只会拿五境之上的大修行者们开刀，这和把家畜养肥了再杀是一个道理。16书院的超凡境是一个怎样的境界？柯浩然达到超凡境了吗？书院的超凡境与道门之羽化、佛宗之涅槃、魔宗之不朽都属于江夜世界中的第七境，相较于第六境，不仅可以在昊天世界的大规则里制造自己的小世界、小规则，在一定程度上脱离昊天的掌控，与昊天也是有一战之力的。佛宗的开创者佛陀是唯一确定的第七境涅槃境，根据柯浩然战天时的表现推测他至少是超凡境，能让神国昊天评价他为疯子，说明昊天已经动了凡心，或者说有了恐惧，可见超凡境必定是可以给昊天造成伤害的。17夫子化月后还能回来吗？他是死了吗？夫子化月后其实并没有死，他只是换了一种形态继续守护人间，以另外一种形式在神国与昊天战斗，所以陈皮皮被作为光明祭的祭品被焚烧时，是夫子降下大雨救了他。原著中观主手持七卷天书准备重新开天时，人间炙热如同炼狱，也是夫子发动日食，以皓月之身挡住了烈日。宁缺破开昊天世界后，域外陨石破空而至，又是夫子化身的皓月替人类挡住了所有攻击。书院众人就常以月的阴晴圆缺来判断夫子在神国战斗的优劣势，但夫子恐怕是回不来了，估计他也不会想回来。夫子守护了人间千年，今后也会亿万年的默默守护新的地球。